5. 海毛虫，暑假带孩子去海边赶海，一定要小心这四大常见的毒虫，不然小心危及生命。1. 海毛虫，它浑身长满毛刺，而且具毒，将毒刺自行拔出，更有可能使毒刺断开，残留在皮肤内，所以如果不幸被刺伤，一定要及时就医。2. 食脑虫，就在前几天，一6岁男童在海边游泳，不幸感染了食脑虫而被下达了病危通知。食脑虫一旦侵入人体，就会侵蚀大脑多能性命，目前几乎没有特效药，致死率非常高，所以下海游泳一定要注意。3. 水母，看起来美丽的水母其实暗藏危机，水母身上的刺须曾在大量的刺细胞，一旦被水母刺伤，不仅会出现红肿瘙痒，严重的还会导致呼吸困难，甚至是死亡。4. 海葵，它们就像一朵朵盛开的花朵，非常漂亮，但是它们可是有剧毒的，寂寞不得